连日来，海南各地举行了丰富多彩的节庆活动，欢庆三月三。那三月三呢，是海南黎族苗族人民盛大的传统节日，也是展现海南黎族苗族文化的重要窗口。近年来，海南持续强化民族地区的法治建设，提高依法治理民族事务水平，增强民族团结，促进共同发展，筑牢中华民族共同体意识。建设法治乡村是实施乡村振兴战略的有力抓手，在乐东黎族自治县大安乡西黎村，处处洋溢着黎族民族风情。当地转型走上文旅融合发展之路后，村干部一手培育村里的产业发展，一手推动少数民族法治建设和乡村法治教育，让村民知法懂法，学好法用好法，维护他们的合法权益，促进少数民族地区经济繁荣发展。海南通过立法明确规定，每年农历三月为海南民族团结进步宣传月，在少数民族聚居地区加强法治宣传，进农村、社区、学校、企业，利用好海南黎族苗族传统节三月三载体，创新丰富普法宣传的载体和方式，根据我们民族特色开展我们的法治宣传，我们通过剪纸艺术啊，还有一些歌舞表演，把我们的普法融入这些形式。2012年以来，海南制定出台和修正民族工作领域地方性法规三部，包括海南省少数民族文化保护与开发条例等，并依照当地民族的政治、经济和文化特点，在乐东、陵水、昌江、保亭、琼中、白沙等六个自治县共制定八部单行条例，同时提升民族工作系统干部行政执法能力，开展普法轮训，成立海南省少数民族法律援助工作站，为在琼少数民族群众提供法律援助服务，切实维护各族群众合法权益，切实通过提高依法治理民族事务的水平，进一步增强民族团结，促进各民族交往交流交融，确保全省经济快速发展，社会团结稳定，人民群众生活幸福安康。